你上的 F1 赛车，哇，超屌的呢，好屌哦，帅，屌。以后这些制作都是3D 了，要会 AI 啦。墨鱼鸡蛋卷，对，哦，すごい。要吃的银座的草莓大福，季节限定。哇，你看白鹤汤应该知道吧？今天天气真不错哦，还可以看到远远的东京塔诶。早饭就在饭店楼下随便吃一吃了。点了一个三明治，今天还要赶工作，这样550块，这样是110台币，比昨天的生鱼片还贵。里面包火腿、蔬菜，蛮脆爽，还不错吃，感觉比麦当劳幸福一点。喝可乐咖啡很爽。这是饭店早餐的餐厅，蛮安静。这次吃有多干净，有多饿。刚去 Big Camera 逛逛街，我们住的饭店的一个街角。单吃那个三明治，还是感觉很饿。找到一家本地人吃的餐厅哦。非常多人在排队啊，看起来很好吃的海鲜，还有一个中华料理的面，都是历史，然后一堆人站着排队。我们去试试看呢。来日本就要吃海鲜啊，你看这个鱼是没有去竹地市场，我们就来吃这个了。哦，你看，耶，什么都有呢。是要吃虾呢，还是吃？既然来就要吃最好的咯，特色1000块，还有汤，吃个汤吧，你就按出来了。2个，嘿，天哪！もうできますから。いや、ありがとう ，Thank you。今天的午餐，耶，这个1000块，这个50块，1050，跟昨天超市买的差不多价钱。明天要点这一个 mix，都是历史区，哇，大家都站着吃饭，开始了。酱油，太喜欢吃生鱼片，没办法，没去竹地市场真吃这个鱼还是很新鲜的。哦，原来菜是这样子。哦，干净，好干净的桌台。何と書いて。はい。我可以每天都吃生鱼片，我可以3天都吃。看一下鲜虾，哦，好大一只，连壳都不放弃。好甜，好好吃哦。但这个尾鱼长得不错哦。哦，甜虾太好吃了。应该先喝汤，比寿汤也好喝。上还有这个东西，500块，然后配啤酒，完美。过一天日本上班族的生活，现在还没到中午吃饭时间，中午吃饭时间真的很多，太幸福。我看它是醋饭哦，醋饭好吃，不会太甜的醋饭，好吃好吃。明天还来，晚上还来。我觉得这去比去竹地市场还值。日本没有路边摊，路边摊都已经变成这个各在餐厅，各是变成路边小店，才这么干净。刚刚以为老板女生店员因为是父女关系，结果不是，我只是来上班而已。我继续吃哦，拜拜，待会下一餐见。这家店就2个店员而已，哇！然后照顾整家从早上10点到晚上9点半。生意络绎不绝，超好。你开始在排队了，人已经开始多了，关系。鱼丝太好吃了，晚上还要再来。现在元气满满，可以开始去逛街 shopping。Big Camera 超大，什么都有，哦，买什么都有，超幸福。网上说飞利浦的神器，洗牙神器，我们来看看。各位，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件事情：日本的亚马逊的网站卖东西比 Big Camera 还便宜，比价过后，所以大家可以考虑一下哦，可以在 Amazon 的日本网站上面去订货。进入到这个百货公司了，来到亚洲呢广场呢。啊，德鲁纳广场很大呢，下面还有个迷宫广场，很好玩呢。这里有蛮多品牌的咯，大家有空可以来看啊，买点日本货哦，折扣商品，我们去看一下啦。猪鸟呢，还有北面啊，待会去看一下北面吧。迷宫小朋友玩得很开心，但是日本的放假日啊，为什么小朋友都没有上课？明天再来咯，今天要回去做事情。第10堂看起来不错吃才1000块而已这个荞麦屋哦，博弈的最爱。
中华面馆，好多人啊！烤牛舌，我想吃定时便宜呢。牛排在这里了，晚上来吃好了。现在吃饱了，金煮炸牛排，京都圣牛。喝咖啡的也是简餐呢、唐扬鸡看起来不错吃哦。这是一个什么市场啊？这有卖菜的呢，超市啊，晚上可以来买半价。哦，这才500块，这超市很赞哦，哦，这划算。哇，晚上来这个划算哦，才92块而已哦。零食，这个超市不错呢。哇哇，超便民的超市，什么都有哎。哇，便当，哇，晚上还吃什么水果哇，看起来很赞啊。人家的菜市场这么干净，你啦，你看，这个才是半价的地区啊。嗯，这个晚上就要来这里抢，新鲜的，哦，看起来很新鲜。大头梨，哦，看起来很新鲜呢、哦，这白带鱼好新鲜啊，只是小一点而已，都很新鲜呢、啊。虾呢？晚上来买这个，要抢着买，好可怕！阿嬷都当做不用钱的抢着买哦，这里就是要来抢啦！天呐，阿嬷跟阿公一站着位置不放，然后他的袋子已经拿了这么多了，天呐！国产，今天晚上一定可以大抢。对，看这，长成这样。还在想干嘛？哦，真厉害！鲜的，他在叫卖耶，好赞，好新鲜哦！本日限定，1000了，哇，这个买回去用啃的，哇，这个可以吃到饱嘞！肉的话没锅子，有锅子就买回去做了。它这肉都很新鲜呢，肉超新鲜的，猪肉，一整排945。哦，哇塞，就回去做就好了，没有厨房，在这里买回家做就可以了，超好吃的哦。今天晚上在这里可以抢到疯了啊！你看，超新鲜的啦，哦，还有汤，什么都有。日本超市真的是好幸福哦，又便宜又好吃，然后还会打对折，价钱便宜呢，300多块，折台这一盒才60块台币了。哇，晚上还打折，全年都卖的比它还贵。哇，这国产鸡才300多块，这盒60块啊，同学，是很便宜。国产鸡腿是，你看，生活舒服哦，只是比较压抑一点而已。吃东西应该蛮便宜的。这个鳗鱼，哦，8点来抢，来得及吗？不知道会回来吗？这种叫卖声哦，哦，真刁。有急的话就来这里买咯。哦，赞！回去吃，哦，还可以当明天早餐，完美。要回去上班了，拜拜。这要去哪里呢？还有 Echo 哦，赞哦！这个超市，这个市场很赞哦。当地人来的地方，不知道从哪来。日本这种地道啊，好多哦，通来通去不知道通哪。看到这个银柳街，从银柳街出来的，酷哦！永远那么多人在排队，24小时营业哦。这家也是地方超市啊，它贴近本地人的生活，这种类就没有刚刚那家超市那么多，但是新鲜货呢，它冷冻产品，还是大超市比较新鲜。毛蟹，哇，毛蟹一只2000块，600块台币，这一只600，哦，好重哦，哦，它还活着 ，what？ 我看到它在动，它还在动，才250块，哦，这100块台币，哦，有点贵，大根，哇，这60哦，哦，这20 ，OK， nice， 275， 50块，这个也50，差不多，跟台湾卖的差不多。这家药妆店大家一定要来，这里就逛完了，没什么好逛啊，回去工作了，回去上班了，拜。
下午就下雨了，然后下一整天，烦死。布丁来吃吧，以前有吃过，但是没拍过，我们把它买一次拍给大家看一下。那大家都应该知道了，没什么特别。这里我觉得这个布丁好吃，这个也好吃，烧的好吃。买布丁，那布丁大家都好吃了，我觉得这个也蛮好吃的，这两种。果冻，那也买一个好了，买3个够了哦。然后再吃一个双淇淋，完美。今天糖度爆表。好，我们现在来开吃了。我们先吃哪一个呢？先吃这个布丁，还是先吃这个布丁？大家说哪一个比较甜？应该是这个比较甜吧。我们先吃这个，有个烧这个，我觉得这个蛮好吃的，没有那么甜，这应该甜一点。开吃。网上大家都吃过，只是以前也吃过，只是没拍过而已。我们看，这个没有脆，可惜了，不是脆的。但我觉得它这烧的还蛮好吃的，就很爽口，不会那么甜。布丁烧像面包一样好吃，我喜欢这个，没有那么甜，不错。那个我们已经回到饭店，外面还在下雨，这几天冬天天气不好，下雨天我们就没有在外面逛了一下就回来了。待会再去吃点牛舌烤肉、牛舌烧肉、yogurt， 哇，再配上川崎的空中花园马路，哇，漂亮哈！不错不错，好幸福哦！南美路径，耶！再出去，再回来，咖啡马上好，再配上布丁，就是一个完美的下午茶。水下就热了，好吃。咖啡来了，酒店的浓缩咖啡。美式咖啡配上布丁，超完美，省钱秘方。哇，太浓了！我泡了2包，变 espresso， 刚好配上布丁刚刚好。然后开箱第2个牛奶布丁，讲。网上大家都说好吃，我记得我之前来也是吃了，我也蛮喜欢吃这个牛奶布丁，肯定好吃的啦。你看2层，你看晶莹透亮，白白的，都快流出来，你看，用喝的就很好喝。牛奶布丁就是牛奶嘛，它没那么甜，要像喝牛奶一样，非常的浓香醇滑，好浓郁哦。对了，今天忘了做一件事，还没买牛奶回来喝。一口这个牛奶布丁，我一直以为东京怎么会有老鹰，没想到东京外面都是乌鸦，乌鸦在天空上飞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乌鸦飞过去，生态很好，都是乌鸦。到处都是乌鸦，台湾是到处都是老鹰，都是黑鸢。大家大家来自己吃吃看嘛，然后网上留言。但是我个人会比较推荐吃布丁要吃这个烧，接下来我们来开箱蓝莓的yogurt， 我觉得这个好吃，这比草莓的好吃，我个人觉得，有点小酸，刚吃了太多甜的了，吃了这个现在有点小酸。还可以吃到蓝莓的果实一颗一颗的，你看好大一颗哦。日本做的东西呢，就非常精致，非常实在，连这种素食产品都会觉得说物超所值，难怪大家都喜欢住日本。但是据我个人观察，在日本生活真的很压抑，人太多，然后每个人都很匆忙。我觉得是东京在东京生活蛮压抑的，工作到很晚，然后第2天还要早上准时上班。这个好吃，这真的好吃。大家可以来试试看，必吃食品必吃甜点。那我们先工作完，待会晚上再出去逛一逛。好，待会见，拜拜。川崎车站，我们现在去东京市区，要去银座，公司在银座去银座 happy 一下，出发。要吃的银座的草莓大福。季节限定 Sony Park 这个楼好漂亮。Je passe toutes les nuits à marcher dans les rues。下雨天真的拍不出什么东西来了，太可惜，一点都不漂亮，要有光才好看。卡地尔漂亮哦。Et je laisse mon ennui。天空 Monster， 我们终于来了。上次没来的一个心愿，这次把它补齐了，到母起了，终于。那我们要买什么东西？
去住一天。哇，下雨天人真多。相信要买哪个牌子，买哪个，大家告诉我一下，我不知道选哪一个好，要选哪一个味道比较合适。这个风衣、雨衣，5000块日币，1000块台币，够啊，买啊！日币2490，还可以退税，在台湾就是实际的价钱吧。买啊，不买多傻啊！多层都他们家的，哇塞 ！NDC 制作公司、广告公司结合一起的嘛。然后这是公司的门面，你看，大家看一下，这是之前做的作品，非常出名的设计的包装，秀的包装。这是植村秀的包装设计，这是茶，台湾茶，这是化妆品，哦，这是针织产品，这是酒包装。公司的接待处啊，设计的不错。2027年的一个新的设计在采用中哦，2027年的新的设计哦，酷，怎么样？漂亮吗？哇，这是每个 station 都有一个代表哦，这些设计是不是都很美？3D 制作的耶，全部都是3D 制作哦。有趣哦。厉害哦，好好玩。3D 制作的，是不是很酷炫呢？未来都是3D 动画啦。3D 的设计哦，哇哦！厉害！